张善政院长的行政资历、产业经验，都是我们桃园所需要的。今天他愿意扛下来，跟我们一起打拼，回到桃园，我相信这是我们国民党，也是朱立伦最负责向我们所有桃园市民推荐一位最优秀、最好，能够让桃园未来会更好的一个好市长。大家说对不对？桃园是我的家，我生在桃园，长在桃园，有幸担任8年的桃园县长。我比谁都希望桃园赢，我比谁都希望桃园能够更好。今天我的家乡桃园是国门之都，我们需要一位有国际观的市长。桃园是亚洲矽谷，科技新都，希望有一位科技人担任我们的市长。桃园有重大的工程，航空城、铁路地下化、桃园的各项捷运工程，希望有一位工程师来领导市府团队。张善政院长的行政资历、产业经验，都是我们桃园所需要的。今天他愿意扛下来，跟我们一起打拼，回到桃园，如同你在2000年的精神一样，开始为我们桃园这块土地来打拼。我相信这是我们国民党，也是朱立伦最负责向我们所有桃园市民推荐一位最优秀、最好，能够让桃园未来会更好的一个好市长。大家说对不对？今天的张善政一定是桃园最好的市长，但是不一定现在是最会选举的候选人，所以他会实实在在脚踏实地，他会努力生根，会让桃园每一位大家看到不一样的张善政。